创造私域流量，玩转粉丝经济。大家好，我是微观学社陈平，欢迎回到社群新商业模式。今天呢是这门课第3模块的第1讲了。上一个模块我们分别从粉丝、爆品、社群还有跨界4个破局点，深度剖析了社群新商业模式，了解了以粉丝为中心打造爆品，从公海引流，建立社群的私域流量，并且呢不断的裂变，最终用跨界来实现企业利润10倍增长的模式。那这一模块呢，我将给你分享我们微观学社独家秘籍，打造私域流量必备的工具和营销全系统流程。所以一听啊就是干货。你只有把这2者结合起来，打通一套流程，互联网营销你才能真正学到手，用得出来了。所以这一讲我先跟你聊一聊，究竟如何利用工具来打造企业的私域流量。其实啊，有关私域流量的内容呢，我在第1模块里面已经讲过，而这节课我们主要谈一谈落地实操的内容。因此，如果你对私域流量的概念、特征还不是很清楚，那么我建议你要先把第1模块的内容复习一遍，再来听这节课，你就会大彻大悟了。在正式进入课程之前，我先带着你思考一个问题：什么是生意呢？其实生意的本质就是流量加变现，只有流量进来了，我们才有进一步变现的可能。所以啊，流量的重要性不言而喻了。我们要从微信、抖音、今日头条还有线下门店等等这样的公海流量池里面引流变成我们的私域流量，那就离不开5大工具了，分别是私信、微信群、公众号、小程序、会销。可能这些工具你以前或许都在用，但是今天我教你怎么把它用出效果。首先我们要知道，微信的私信是用来做社交和价值渗透的。这个渗透是什么意思？就是个催熟的过程。你不能一上来就让你的客户要跟你合作，哪怕是你花几千块来听陈老师的课，那也不是一下子成交的吧。有的同学甚至已经关注了微观学社很长时间才产生了这个合作和生意。所以啊，社交就是双向互动和价值渗透。比方说我发一篇公众号的文章，或者是一条抖音短视频，你看到了，这仅仅代表的是我单方面的表达，这叫单向互动了。但是如果我给你发一个私信，你给我回一条信息，这个就是双向互动了。那么除了工作互动，我们还可以通过朋友圈进行生活互动，这就变成了多维度跟用户来进行互动了。所以呢，私信就是用交朋友的视角来跟你的用户渗透价值，建立信任。可以讲，私信是最重要的一个营销工具。因此在你的公司里面一定要做一件事情，就是要把你们所有的用户用我说的办法把它导流到公司员工的私信号里面。这里要强调一点啊，这个私信号尽量啊是公司注册的，你不能让你的员工用自己的私信来进行注册和交易，因为一旦有员工离职，就意味着这些用户也跟随他一块走了。我们都知道一个微信号可以加5000个用户吧，那么如果你们公司有20个这样的微信号装满的话呢，就是10万人了。所以线下门店你考核员工的时候，不要光去考核员工的销售业绩，还得考核他到底为公司添加了多少个精准的用户私信。就像我们有一个做化妆品的用户，他就用这个方法加了50万人，所以他在新店开业的时候呢，通过他所有的微信私信号集体向他的用户推送优惠信息，告诉我们的店在哪里开了新店了，具体什么时间开业，开业大酬宾，我们有哪些新品，并且有哪些优惠打折促销的活动等等等等。结果这个新店开业当天呢，人气爆棚，势能一下子就被带起来了。但是啊，你要想想，如果你用传统的广告方式要达成这样的传播效果，至少是2000万到3000万的广告费。所以这就是私信来做流量池的重要性和价值感。当然除了私信呢，微信群就是用来做社交和价值渗透的一个重要方法了。比方说你在微观学社学习呢，我们就会把你请到一个学习交流的微信群里面来进行辅导，
微信群里面的人数不能多，人多的微信群基本上都是死群。所以做微信群一定要记住，一定不能大，人数呢不能多。微信群必须要有自己的核心目标、明确的任务和清晰的游戏规则。另外你还要在群里面做隆重的仪式，就像我们一般都会在微信群里面给学生们发送录取通知书，以及学习完了以后呢，你会得到微观大学给你颁发的毕业证等等等等了。那么微信群和私信最大的区别是什么呢？微信群它可以让你的用户跟用户在里面来进行互动，这样呢就会增加用户之间的互动和粘性，最终达成对你的品牌和产品产生更大的信任感，而私信是做不到这一点的。第三大工具就是大家熟悉的公众号了。公众号是用来做专业和价值渗透的。公众号分两种，一种是订阅号，一种是服务号。订阅号呢，每天都可以发文章，但是服务号呢，更偏向于企业，当然它每个月只能发4次文章。以我的经验来看呢，你最好是先做服务号，因为服务号可以嫁接更多的支付功能、商城功能、小程序等等等等，所以呢，服务号的功能对企业来讲应该说是更加强大的。还有一点不同的是订阅号的信息它会折叠在微信里面，但是服务号呢，它会以私信信息的形式呢，每次做推送，所以它不会被淹没在众多的消息里面，用户呢，他肯定是可以看得见的。所以服务号呢，又可以每周做一次主动的价值渗透，通过这种方式把用户再次抓到你的私信流量池里面来。接下来我要给大家介绍的工具呢，是微信的一个巨大创新了，小程序。它的价值可以替代 APP 做产品、做交易、做成交、做服务。那你肯定会想，那为什么我们不直接开发一个 APP 呢？我想，如果你没有上百万的粉丝，我建议你先不要考虑做什么 APP 了，因为 APP 有很多的弱点，比方说下载难度大，下载时间长，但是小程序呢，一扫码就可以使用，而且呢 APP 必须要经过搜索，搜索完了要下载，下载完了还得注册，这都是非常繁琐和困难的，无形中就损失了很多的用户。最重要的一点APP 给用户做信息推送都是站内信息，用户可以选择忽略不看，所以呢 APP 的自主渗透能力一点都不好。另外呢 APP 开发的费用特别大，动辄就是100-200万，关键是开发出来你还得要有专业的人员和团队来进行维护，所以微观学社到现在都没有开发 APP， 我们做一个小程序就够用了，因为呢它对我们自己和用户来讲都足够的方便。你可以想象一下如果你有小程序、有公众号、有大量的客户私信，那么你就可以通过你的公众号的文章以及你所有的用户私信来推荐你的小程序里面的产品还有服务，那么这就形成了一个营销和价值服务的闭环了。除此之外在打造企业私域流量的时候，我们为了有更好的营销和裂变呢，你要利用小程序做关联功能、信息功能和结算功能。就拿微观学社的小程序来说，我们上面任何一节课程或者海报，你只要转发到私信或者微信群还有朋友圈，如果有人点击了你转发的链接，那么你就会立即收到一条关联的信息。如果关联的用户看完那节课觉得挺好，接着呢交了钱，成了微观学社的线上会员，那购买会员之后的返利就会立即结算在你的小程序的账号里面。这就是关联信息和结算功能，让所有全社会的人还有用户都有可能成为你的代理商和代言人。以上我们说的都是线上来打造私域流量的工具，但是呢在线上做的抓潜渗透以及成交都可能只是比较小的产品了。如果要做真正的大单，一定不是在线上，而是在线下，也就是我所说的第5大工具，会销，线下的私域流量场景。在互联网上卖东西你一定会有这样的经验，就是首次卖的东西基本上不能超过100-200块，第二次再卖呢不能超过2-3千块，因为这已经是互联网上信任卖货的极限了。
如果你在线上一上来就想着你的用户买几千块钱的东西，那是非常困难的。就算偶尔有一两个成交，那也是非常少见。久而久之，你的团队呢就会丧失信心。所以一定要把线上和线下的流量和变现结合起来做，这样才是新社群商业模式。好了，这是我们新社群商业模式的第3模块的第1讲。我们主要针对打造私域流量的5大必备互联网工具，也就是私信、微信群、小程序、公众号，还有线下会销，进行了深度的讲解。那对于正处在互联网时代风口的企业来讲啊，唯有用好工具，造好流程，做好产品，你才能掌握社群新商业模式的精髓。这也是我们做社群营销全系统的重要价值。那么下一讲啊，我将开始对营销全系统的流程全面解析。最后呢，我给你留一道思考题：从公海流量到私域流量的打造，你的企业可以从这5大工具中哪一点来做率先的突围呢？欢迎你把这节课转发给正在转型的企业家老板们。我们下期再见。